ओम विष्णु पाद परमहंस सफल ब्रजकाचार्य अष्टोत्तरस्तुत श्री श्रीमान विस्तुबिनी ग्रेस एसी भक्ति विधान स्वामी श्रील प्रभुपाद की इस्कॉन फाउंडर आचार्य श्रील प्रभुपाद की नित्य लीला प्रदेश ओम विष्णु पाद श्रील भक्त सिद्धांत सरस्वती ठाकुर श्रील प्रभुपाद की नित्य लीला प्रविष्ट श्रील गौरकिशोर दास बाबूजी महाराज की नित्य लीला प्रविष्ट श्रील सच्चिदानंद भक्ति विनोद ठाकुर की नित्य लीला प्रविष्ट जय वैष्णव सार्वभौम श्रील जगन्नाथ दास बाबूजी महाराज की अनंत कोटि वैष्णव वृंद की जय श्री रूप सनातन भक्त रघुनाथ श्री जीव गोपाल भक्त दास रघुनाथ सर्व स्वामी प्रभु की नामाचार्य श्री हरिदास ठाकुर की जय श्री रूप जय श्री कृष्ण चैतन्य प्रभु नित्यानंद श्री अद्वैत गदाधर श्री वासुदेव गौर भक्तवृंद की श्री श्री राधा कृष्ण गोप गोपीनाथ श्याम कुंड राधा कुंड गिरि गोवर्धन वृंदावन मायापुर धाम की गंगमाए यमन माए की महारानी भक्ति देवी की युग धर्मा हरि नाम संकीर्तन की All glories to Sambhukti Bhakti. All glories to Sambhukti Bhakti. All glories to Sambhukti Bhakti. All glories to Sri Guru, Sri Kauranga. All glories to Srila Prabhupada. Nama Om Vishnu Padaya. Krishna Krishtaya Bhutale. Srimati Bhakti Vedanta Swami. Itinam. नमस्ते सरस्वती देवी गौरवाणी प्रचारिणी हरे कृष्णा हरे कृष्णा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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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हरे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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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राम हरे राम हरे राम राम हरे हरे सो विस्तृत 今天我们非常高兴一起庆祝 Vyasa Puja 圣祖，庆祝 Bhakti Vedanta Swami Vyasa Puja 第一站，介绍出现。现在开始 Kirtan，通过歌唱，我为白石那瓦达库。在这之后，我们请求圣座给我们做所有的，给所有奉献者来进行讲话。然后，现在我们欢迎大家来参与这个节目，而且我们还有奉献者们在线上参加。来自于世界各地，亲爱的奉献者们，海报，跟你们打招呼了。所以我们现在开始这个节目。Ohi Vaishnava Thakur, 通过 David Dharma Prabhu, Hare Krishna Prabhu。श्रीमते भक्ति वेदांत स्वामी नमस्ते सरस्वती देवे गौरवाणी प्रचारिणे निर्विशेषवादी सतारिणे जय श्री कृष्ण चैतन्य प्रभु नित्यानंद
Thank you.
Krishna vipe paro, tomaro sakati ase. Krishna vipe paro, Krishna vipe paro, tomaro sakati ase. Yamito kana. Just put their address for all the countries. I have those watching online. They are able to hear us. 现在我们请求圣座为我们做维亚瑟普杰的讲话。Om Namo Bhagavate Vasudevaya Namo Vishnu Padaya Krishna Prasthaya Bhutale Srimati Bhakti Vedanta Swami Namaste Shri Advaita Gadadhar Srivasati Gaur Bhaktivinoda Hare Krishna Hare Krishna Krishna Hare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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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Rama So I've had some very good fortune in my life. 我非常幸运，在我的这一生中，尽管我有很多的不幸，that I was able to contact. 我能够接触到
Krishna 知觉运动。When I was a 当我 young man, 仍然还是一个年轻人的时候。So that was a really a blessing for me. 这对于我来讲真的是一种祝福。That I could come in touch with. 我可以接触到 Krishna 知觉。I've been looking for a spiritual. 我一直在寻觅灵性的指导，灵性的老师。I had the good fortune to purchase a book. 无论如何，我得到了好运，我能够买到舍利帕帕德的书。这让我后来到了 Krishna 知觉的庙宇，这是在伦敦设立的，已经设立了几年，但是我从来没有去过那儿。但是在得到了书之后，在这之后我再阅读一些书，我就确信我真的要去拜访 Krishna 知觉的中心，并且找到更多的关于 Krishna 知觉的教导。So I have my own philosophy. 所以我有我自己的哲学。Really enlightening for me to go there, the devotees. Haribo. In those days, devotees were very young. 在那个时候，奉献者们非常的年轻。Teenagers.甚至都是青少年，他们并没有受到多少教育，但是他们有很多的灵性的力量，他们非常确信 Krishna 知觉，他们对于自己所做的一切有巨大的信心。而我在想，我有些哲学，我就想知道灵性的生活，但是在我跟他们讲完了之后，我就认识到我其实什么都不知道，他们比我曾经学过的要多得多。所以我开始经常的去，我开始非常认真的接受这个程序。这就是 Krishna 知觉怎么起作用的。在风爱的甘露之中，施了 Prabhupada 的描述说，Krishna 知觉在每一个生物体之内，而且 Chaitanya Charitamrita 里 Krishna Das Kaviraj 描述 Nitya Siddha Krishna Prema Sadhya Kabunai Shravanadi Shuddha Chete Gaurihi Udai。 对 Krishna 的爱住在每一个生物体的内心之中，而且是通过聆听来唤醒的。因此 Krishna 知觉运动的目的是给人们一个机会来聆听关于 Krishna， 通过聆听他们可以唤醒他们的 Krishna 知觉。这方面的例子是，比如说就像是一个年轻的孩子，孩子小的时候是不能够走路的，但是逐渐的随着练习，这个孩子可以走路。走路的能力就在孩子的体内存在，但是呢需要一段时间，等这个孩子长大了练习，然后逐渐的这个孩子可以开始走路。因此以同样的方式， Krishna 知觉是休眠的，在所有的生物体之内，我们想唤醒这 Krishna 知觉。昨天晚上我在教大家 Bhakti Vaibhava， 给一些奉献者，对中东的一些奉献者，给他们讲 Bhakti Vaibhava。 我们在讲 Vrita Sura 的这个部分，有非常奇妙的要旨。这个世界实际上是跟 Vrita Sura 有关，半神人他们如何跟去找一个伟大的圣人打地契，他们请求打地契把他自己的身上的骨头给出来，这是非常不同寻常的一个请求。
有人，如果有人来找你，你能把你的骨头给我吗？戴季奇非常的苦行，而且他也非常富于灵性的知识。他并没有拒绝半神人，但是他想聆听一些宗教的教导，他们那里。有一段时间他就说，躯体其实是我们最依附的东西，你想让我把我的躯体的骨头给你，你难道不知道死亡是最痛苦的事情吗？在死亡的时候，在离开躯体的时候，这是非常痛苦的。你想让我放弃我的躯体吗？这样你可以得到我的骨头。就像这样，达迪奇在跟半神人们在讲，然后他想听到半神人要说什么。达迪奇已经愿意给出他的躯体，其实愿意放弃他的躯体，他并不属于物质世界，他理解物质世界的本性，没有真正的快乐，没有真正的。这个地方是没有真正的快乐的，所以他本来愿意牺牲他的生命，这样半神人可以得到他的骨头。但是他想聆听一些哲学，所以半神人们他们回答，跟达迪奇说，有的时候是很困难的，去乞讨是很困难的。当你去乞讨的时候，可能当你接受启迪的时候，你有没有去乞讨？你有没有去乞讨？从人们那乞讨一些捐款，其实是很不容易的。我们没有经常这么做。这个并不是普遍的一件事情，但是有的时候我们要这么做。有一些奉献者，我们让他们去做三克坦拜书，他们感觉非常的羞涩，他们不想去接近别人，然后尤其是他们不愿意去跟大家问说给我们钱。所以本身人他们也是很困难，要明白到这是很难的，有的时候你去乞讨，而且还说这还是很困难的，人们给也是很难的，因为不是每一个人都有财富他们都可以给别人。有的人他们非常的贫穷，他们没有足够的，给自己都不够，他们怎么能够把布施给别人呢？所以拜师人说很困难，有的时候跟人家要是很难的，给也是很难的。这就是拜师人们的回答。因此达迪奇就想，太好了，好吧，我可以放弃我的躯体。无论如何呢，在这一部分有一个要旨，其中帕帕谈到，就像是半身人处在非常困难的情况之下，威胁生命的情况，因为这个恶魔维特苏德被创造出来，他在恶魔的这一边反对半神人去作战。所以同样的道理，在目前帕帕在谈论，这是1970年，他说像目前世界也是处在一种非常危险的境况之中，非常危险的情况，我们需要年轻人来牺牲他们的生活，加入克里斯纳知觉运动，就说我们需要有知识的人，我们需要受到过教育的人来接受这个克里斯那知觉运动，并且传播神觉在全世界。据说这个是唯一的希望来拯救受苦受难的人类，人们在痛苦之中。有一个奉献者给我最近写信，从马来西亚，他作为一个医生，他告诉我他的医院变成了一个新冠的医院。他告诉我有很多的人在死去，在那个地方人们在痛苦，不仅仅是因为新冠，
苏帕帕德的那个时代，他们也在痛苦。The same miseries. 同样的痛苦存在于，一直存在，没有改变。一直有年迈、疾病，还有死亡。对于每个人来讲都是如此。但有的时候，这种疾病和死亡可能在你变老之前就会出现。年轻人会死亡，没有保证，你不可能一直的活着，一直活到年迈的时候为止。但是布鲁巴在用这种情况在施曼巴格他们之中来描述这种情感，人们应该接受克什纳知觉运动的情感，他们应该想要献出自己的生活来服务克什纳知觉，他们应该愿意这么做，出于怜悯之情，出于对人的怜悯之情，那些人在这个物质世界里在痛苦，我们应该感觉到对他们的这种对于人们的福祉真诚的关心，在全世界都是如此。事实上并不仅仅是人，所有的生物体都是如此，出现者们还有所有的生物体们都是如此。树木、植物、昆虫，尤其的我们的传播是给人准备的，我们想去启发其他的人关于 Krishna 知觉，所以这种怜悯之情应该存在。 Prabhupada 给出了一个例子，就像是主 Chaitanya Mahaprabhu 在24岁的时候，他离开了他的年轻的妻子，当时他的妻子只有16岁，他的年迈的母亲是一个寡妇，他留下了他们所有的人去接受 Sannyas， 是为了更高的目的。这个目的是为了拯救这个世界，让全世界得到关于 Krishna 知觉的教导，来确定 Krishna， 确立 Krishna 知觉的使命。然后还有这方面的例子，就在丹尼尔他的主要的追随者，比如说六勾斯瓦米们，六勾斯瓦米们 ，Rupa Sanatan Raghunath， 他今天显现 ，Raghunath Bhatta Gopal Bhatta Jiva Goswami， 他们全都来自于良好的家庭，非常受到教育的非常好的家庭。 Raghunath 非常的富有， Rupa 和 Sanatan 他们也都是有不可思议的财富，他们全都放弃了来加入主 Chaitanya Mahaprabhu 的使命，去生活在 Vrindavan 作为托钵僧，来确立圣地，去重新发掘 Krishna 逍遥时光的圣地，并且确立庙宇，为了未来的好处，未来奉献者们的好处。就像是这个庙现在在马来普正在建成的这个庙宇一样，我们不知道它什么时候会开幕，可能会再有好几年的时间，但是对于未来来讲，这是为了未来的人，为了未来的奉献者们，他们会来得到好处。他们可以看到这个大庙，这个被 Krishna 知觉运动所确立，就像是在 Vrindavan， Rupa Goswami 他据说设立了 Govinda 级的庙，但是还有许多其他的人们帮助，他得到了其他的人的帮助，比如说 Raghunath Bhatta Goswami，他也安排了有实质性的财政的支持来建筑庙宇。所以说 Krishna 知觉是一种团队的努力，我们全都一起努力来试图确立 Krishna 知觉运动，同时还有超然的竞争。普鲁帕德鼓励了这一点，就像是每一年克什纳的马拉松，努力的去派发更多的书籍，
我们听说印度吉姆纳斯瓦米在有一天他在唱歌给中国奉献者讲课，他说在美国今年大概有六周的时间，他们派发了200万博加放歌。这个绝对不是一个小的成就，两百万本。但是这个对于那些基督徒们来讲呢，他们派发的圣经的本数更多，但是人人博加放歌非常的好。这是非常大的一个成就，绝大多数人都越来越多的人得到书。当然我们想看到不仅仅是博加放歌，我们还想看到圣典博加瓦坛也能够在所有的地方出现，在每一个人的家里都能有一套圣典博加瓦坛。佛法有这样的愿景，克什纳知觉运动的将来有这样的愿景。那些在高等法院的法官们，他们会涂上提拉克，还有国会的人，所有国会的成员，他们都应该是二次启迪的布拉姆纳们，追随四项规范原则。Prabhupada 他对于将来有非常奇妙的愿景，我们仍然在发展，这只不过是开始，可是呢，知觉运动的开始。有的时候人们说，哦，你的庙在哪儿啊？这个在哪儿？那个在哪儿？我们得说，我们是一个非常崭新的协会，我们刚刚庆祝过50周年，几年之前我们刚刚庆祝过50周年的成立纪念，这就已经是一个很大的成就了，50年。吓人了，50年只不过是开始而已。佛教一直存在大概起2500年，基督教2000年，伊斯兰教比这个还要短，这些宗教他们差不多是1000年，还有一些宗教。所以克什纳知觉这是一个崭新的，但同时又不是一个崭新的事物。我给俄罗斯奉献者有一天讲课的时候，有人问我，因为我提到了这个教导有好几千年的历史，他们非常的惊讶，他们说，我认为这是一个很新的运动，我认为这是一个很新的协会，是的，伊斯坎是新的，但是克什纳知觉并不是新的。伊斯坎是一个新的协会，是一个新的名字，就像是爸爸写过一首美丽的诗歌，荣耀他的灵性导师，在他的维亚斯普杰上，他说最古老的，但是呢，穿着崭新的衣服，做了奇迹，圣恩您。最古老的传统，克什纳知觉，但是。穿着崭新的衣服，这就是 Bhakti Siddhanta Saraswati， 他确立了高地玛特，然后施了 Prabhupada， 他来确立了 ISKCON， 这是崭新的服饰，给最古老的事物，克什纳知觉，这并不是新的，这非常的古老，一直到时间的开始。在布拉姆哈的出生的时候，就布拉姆哈从莲花之中生出来，他得到了圣名，他得到了克什纳知觉。就布拉姆哈是我们的阿迪古鲁，在我们的三普拉达耶之内，所以他是一个奉献者。从这个开始，他便得到了克什纳知觉。所以克什纳知觉并不是一件崭新的事物，这是永恒的存在的，在灵性世界里。Goloka、Vaikuntha 有很多纯粹的奉献者，他们全都具有克什纳知觉，他们是 Nitya Siddha 永恒的解脱了的灵魂。所以克什纳知觉运动是另外的一个机会，对于我们所有的人而言，
审判的灵魂，我们可以唤醒恢复我们的 Krishna 知觉，可以重新确立我们自己在 Krishna 知觉的层面上。Chaitanya Mahaprabhu said, Jivasvar Bahai Nitya Krishna Das. The living entity's constitutional position is to be the servant of Krishna. So we have that Krishna consciousness, we just have to develop. We want to take up the project, gratefully, seriously, get out of this material world. There will always be turmoil.在这个物质，在这个世界里，总会有一些困难和障碍。就是这个地方，这个星球被称为是 Mrtyu Loka， 死亡的星球。Prabhupada 会说，死亡是肯定的。So we don't want to lament. 我们并不想去悲伤，为这些情况而悲伤。Jai His Holiness Subhaswami Maharaj.圣座苏巴格马尔吉 KJ 苏巴格马尔吉刚刚到进场了。我们非常高兴从你这里聆听，而且很多的人在中国也在聆听。So you're going to visit many countries. 所以你将拜访很多的国家，从这个地方。This is a nice way to travel. 这是一种很好的旅行的方式。你坐在一个地方，然后就可以去所有的地方。Yeah, just like being the super soul, you know. 就像是超灵一样。泰国、马来西亚、新加坡。还有中国、台湾、香港、菲律宾，不，不去菲律宾，泰国，是的，泰国我去。我来就是为了来聆听的。I've been explaining. 我在解释。Urgency of Krishna consciousness. 克里斯纳知觉的迫切性，而且还有 Prabhupada 如何在第六篇。要旨里提到的 Dichi Muni， 巴布巴在提到有一些人受到教育的人，他们牺牲了他们的生命，为了服务 Krishna 知觉运动。就像是打 Dichi， 他牺牲了自己的躯体，为了让半身人能够得到他的骨头。他说：“你们这些人，你们这些年轻人，受过教育的人，你们应该为 Krishna 知觉运动牺牲你们的生命，因为在这个世界上，全世界的人们都在痛苦之中，他们需要得到拯救，只有 Krishna 知觉是解决的办法，解决这个世界的问题的办法，没有任何其他的解决的办法，只有 Krishna 知觉。”所有其他的一切他们可以去尝试，你等会认为比如说疫苗或者是注射，这并不能够让我们免于疾病生老病死，只有 Krishna 知觉可以让我们能够摆脱这种在物质世界里受局限的情况。所以说有一种需求，有一种非常迫切的需求，让人们来牺牲献出他们的生命来派发 Krishna 知觉运动。Chaitanya Mahaprabhu 说 Yari deke tare ko ho Krishna upadesh Amara agai guru ho na tare desh Chaitanya Mahaprabhu 训令每一个人，无论你去什么地方，无论你见什么人，给他们讲关于 Krishna， 这样你就可以成为一个灵性的老师。你们所有的人都应该成为灵性的老师。阿图克什纳普布告诉我说，他们计划开始一个新的课程，就像是我们有门徒课程，他们要增加一个顾问课程，来训练人们来接受
作为灵性导师的职责。加巴达克斯瓦米马哈拉什有一些想法，关于人们学习的一些想法，就是说在他们接受Guru的这个地位之前，为了这种职责做一些准备。但是每一个人都应该做，没有理由不做。为什么？没有人说哦，应该是一个萨尼亚西才能是Guru，不。没有人说你应该成为一个 Brahman。当然我们应该是 Brahman， 我们应该是二次启迪的。没有人说你应该是全职的奉献者，你可能不是一个全职的奉献者，但是你应该是全职的去献身的。尽管你可能不住在庙里，你应该去承诺，完全的承诺于Krishna知觉运动。所以Krishna知觉在扩展壮大，但是无论如何Ashram正在消失。Both should expand. As the congregation expands, 当社团在扩展的时候 ，Ashram 也应该扩展。年轻人应该来接受培训。如果他们得到了好的培训，作为 Brahmachari， 那么他们也可以去做居士，不会有害处，因为他们作为 Brahmachari 得到了训练，然后才可以去结婚。其实好的 Brahmachari 才能够成为好的居士的奉献者，这是一种好的培训，这是一种好的准备，可以为将来的 Ashram 做一个准备。有很多年轻的孩子们在 Gurukul Bhakti Vidyapurna Maharaj 他的传统的 Gurukul 了，有些人会成为 Sannyasi， 然后有些人会结婚成为居士，他们都会是非常棒的奉献者，是因为他们受到了非常良好的训练，他们有一个对于灵性生活的很好的开始。所以这种训练非常的重要。我们到这里来到了 Mayapur， 为了得到训练，得到教育。我们看到有这么多的好的奉献者们，他们学习米当格，好好的打鼓，他们非常好的学习 Kirtan。我们有非常好的，就像是 Deva Dharma Prabhu， 他在教大家，只是聆听他唱歌唱诵，这就非常的对其他的奉献者有激励的作用，让大家也去学习。有很多的资深的奉献者们，比如 Janani Vas Prabhu Banga Jangri， 他们如何完全的从事于对神像的崇拜做服务。所以并不是说在年迈的时候你什么都不做。我们现在请苏巴格马哈拉斯瓦米来讲一讲，给我们一些指导，一些启发，给我们所有的人。Subhak Maharaj 是我的神师父。当我加入 Krishna 知觉运动的时候，他也在那，他在庙里。当我第一次去庙的时候，他已经是一个全职的奉献者，所以我非常的惊讶。当我见到他的时候，看到他是唯一的一个印度人，我想哇，连印度人都加入这个了，因为剩下所有的人都是白人。都是英国人，但是苏巴格马哈拉什在讲，哦，他是连印度人都加入了。Sasuri Devi, Guru Vacharya,
今天是非常吉祥的，非常吉祥的场合。我们感觉到非常的幸运，在这里加入这个节目，跟奉献者、跟白师那瓦们一起，这样我们可以增加我们的 bhakti， 在我们的旅程，在我们回归原本的家园的旅程的过程之中，在回归我们原本的生活归神的知觉的过程中，为了这个目的，当你得到 bhakti 的时候，我们就要去联谊。 Acharya 们说你必须要去联谊，跟奉献者们一起联谊。在此，从觉悟的灵魂那里，那些在这一世体验的，就是说有体验的人，他们可以去做一个榜样。如果我们回顾以前，我现在已经老了，现在我已经80岁了，我的记忆力也有点不是特别好了，但是我可以反思。我看到马哈拉吉在那儿，还有很多的奉献者们也在，英国人就像他说的，有一些美国人都是在这儿在那儿，然后可能也有其他，既不是英国也不是美国，可能一个来自于亚美尼亚，还有一个来自于法国的，有少数几个人，还有来自于牙买加的加格古鲁，那是还有一个谁来着，叫什么名字，还有其他的几个，在伦敦还有一个印度人，上一次我去过。所以说有很多的奉献者，他们也是很大的领导，有的是，有的人他们可以达姆尔当格。我常常去参加桑吉尔坦去派书，然后帕帕让我翻译他的书，然后他们让我在厨房里做一些事情，我在写，可能也许我在唱诵。然后有一些奉献者问我说，你能够试着派书吗？我说不，你别催我。他们就催我，然后呢，奎师呢知道应该用什么样的技巧，然后我得到了在庙里的训练，如何的去接近别人。我也见过那个，当我然后明白到马哈拉也是其中之一，然后我想他很喜欢Kirtan， 非常的喜乐，我也很喜欢，非常的喜欢做 Kirtan。 我过去是这样的，看到奉献者们都是这样的，跟其他的人相比，我想呢，我看到马哈拉从我的孩提时代，就是说我的这个体验来讲，看起来跟别人不一样。从就是什么角度呢，就是怎么说呀，就是说他很有特色的一个人。我记得他还有他的姐妹，他有一个姐妹，他也在这儿，我记得所有的这些我都记得。之后过了很长时间，我都没有见过他，因为我离开了英国，爸爸让我去别的地方。我说我其实，然后呢，爸爸再给他越来越多的职责，爸爸看到不同的人在不同的领域有不同的才能，然后爸爸就去用上，契合上，把它契合进奎师的知觉之中，这样你就可以在灵性生活之中取得进步，同时你还可以具有奎师的知觉。我们的运动是一个传播者的运动，传播者的意思就是说，你应该为大家做出榜样，应该弃绝物质主义的生活，这就意味着粗糙还有精微的感官享乐，以这种方式
我想呢，马尔做的非常好，尤其是他弃绝了世俗的享乐，让自己完全沉浸在奎什那的知觉之中。所以说，奉献者们可以从其他的人那里学习。我明白到，只要你还活着，你就一直应该学习。有很多的奉献者在这里，你都可以跟他们去学习，你可以去其他那些纯粹的人身上学习，从那些献身的人身上学习。而我们的协会就好像是一个花环，我们摘花，从不同的树木，从不同的植物上摘花，有一些非常的美丽，有一些非常的芬芳，然后你可以做一个花环。我的意思是说，可以多中求统一，所以你可以学到很多的东西。在这里是有机会的。在维亚斯普加的时候，爸爸说我所有的门徒们都可以成为孤儿，而其他的来的那些人都可以这样训练他们，因为我们需要很多的传播者。传播者就预着你去启发别人，激励别人，所以最好是去聆听唱诵。然后那些在运动之中待了很长时间的人，他们应该是很纯粹的，纯粹是力量。我可以看到 Maharaj， 我可以发现他非常的有持续性，他非常的稳定，他展示出了他的纯粹度，非常的稳定，这是非常重要的。尤其是现在在我们的协会之中有这样的榜样。有一件事情就是说，当我们在扩展的过程之中，我们需要很多的人力，需要很多的传播者，这是一件好事。我们需要人手，然后呢，几个人做不了什么，越多的人做的事情也越多。这样的话，马哈拉是他在传播之后呢，我们可以看到在英国，然后我记得在香港，然后他也在传播。我听说他做了很多的苦行去学习中文，这个我听说是很难学的，可能是你要学会写2000个字才能够写。然后他学了这个其中中文的一种吧，叫做普通话，我想这个是主要的大陆的，跟香港接壤的地方。然后呢，他是一个英国人，他的英文很好，所以他一直用英文来讲课，所以在不停的再去传播。因为我们的阿查也说，通过任何的方式，你都要把别人带到奎什纳的莲花足下，无论如何。所以有的人在做饭，其实从一个角度来讲，他也在传播。有一个人把神像打扮得非常的漂亮，人们认为，那么找到这个奎什纳的，来到奎什纳的面前，奉献者们知道如何，有的时候仅仅是用鲜花就可以把奎什纳打扮起来，仅仅是用鲜花。所以爸爸说，这些都是很大很大才能。我们可以看，我记得可能是一个古吉拉特的一个生意人，他说，哦，我从来没见过这么好的神像的衣服，这么好的神像。因为爸爸说，我们选择最漂亮的花，然后在这些国家里，你们明白奎什帕帕说的是什么？伊斯康接受的是最好的花，从不同世界各地不同的地方摘最好的鲜花。换句话说，这些奉献者们并不是普通的，他们是非常罕见的。无论是谁加入伊斯康，他们都可以在生活之中达到完美。这不是我说的话，我只不过是在重复施了帕帕德的话。所以我们应该非常认真地接受这个奎什纳知觉，否则的话没有用处，因为玛雅非常的强大，然后我们非常的愚昧，这个会让我们忘记奎什纳。这是为什么重要的是，那些很纯净，那些很长时间有经验的人，他们应该认识，他们有觉悟，你们应该从他们那里来聆听，聆听是最重要的。我们应该非常迫切地去聆听，去认识到这一点。所以说呢，在我们的内心之中，因为绝大多数时候我们有激情和愚昧，这些肮脏的东西可以被清除掉，物质的污染应该被清除。然后我们应该想着，哦，你们大家都是灵魂，你并不是中国人、美国人、印度人等等，这才是伊斯康。
并不仅仅是在躯体的层面，而是说从灵性的层面上，你们都在这里。为什么？因为我们认同我们自己为灵性，所以我们并没有看到任何的区别。然后这是最重要的，然后就没有什么印度啊、巴基斯坦啊这些。我记得其实呢，早期的时候像在伊斯坎之内，每一个小庙都像一个家庭一样，大家虽然来自于不同的国家、不同的背景，但是大家一起为了 Krishna 而努力。为什么？是因为实际上这个是最好的建立在爱和信任的基础之上，这就是在物质世界里所匮乏的。而他们的痛苦，他们甚至没有留意到他们的痛苦。他在痛苦，但是Indra他在要求，仍然呢，他说：“哦，我还喜欢这个。”这就是物质世界。而这个，有的人他们得到了教育，他们有经验，他们很纯粹。怎么说？所有的这些好的品质，都会展示出来，通过培养 Krishna 知觉而得到培养，非常的稳定，非常的认真，非常的诚恳。我们可以发挥潜力，是因为奉献服务的一部分就是说，像剃刀片一样，我都说他的那些都多的得非常非常的困难，待在那儿，你必须要非常的维持你的纯净度、你的品质，这是我们所需要的，在一个很大的机构之内，为了扩大，那么同时来保证这种纯净度、这些品质，这是很困难的一件事情，但是一个人可以做得到，奉献者们可以一起做到这种纯净度、这种品质。其他的人他们做不到，他们就没有办法去扩展。有的人两者都可以做得到，也就是说 Krishna 知觉的意思是，我们可以看到做的所有一切都应该有恰当的调整，要和谐，要做不同的事情，然后呢就可以有多样性，在多样性之中达到统一，用不同的东西可以造出一个同样的东西来，这就是我们的哲学，这是非常的和谐的。你们知道这个 harmonium 吗？这种琴几个和弦在一起会发出非常和谐的声音，这就是你弹琴弹风琴的技巧。而 ISKCON 实际上是和谐者的聚会，我们应该知道 Krishna 通过在 ISKCON 之内的非常的恰当的协调，然后我们把一切都契合进对 Krishna 的服务之中，否则的话就很多很多零零零零，一旦加入了 Krishna， 为了 Krishna 的喜悦，为了 Krishna 的纯粹奉献者的喜悦，这样大家全都能够聚集在一起，那就变成了灵性世界 Krishna 的家庭。在这里我们已经，其实在灵性世界呢，仅仅是知觉的问题，我们需要调整 Krishna 知觉，然后你可以聆听。所以说在这里死去，在很好的奉献者们的联谊之下，通过唱诵、跳舞、传播去拯救其他的人，那些在卡利优格汤姆宫那些堕落的人，我们把他们提升到善良的属性，在好的外省我们的联谊之中，外省那位的联谊之中，有很多的外省那位，外省那位在伊斯康有 GBC 的女士，还有 GBC 的传播者，这都是非常重要的。他们还有很多的女性的领导，他们也可以到前面来夸夸说，我的这些姑娘们都是不一样的，然后他们收了这么多的钱，他们一分钱都不放在自己的口袋里，这就是不依附，他们不依附于金钱，然后也不依附于任何其他的感官的对象，因此我们有这种重大的责任。今天对丹尼玛普布想要的就是说，每一个城镇和乡村人们都应该去唱诵，这个叫做 Shabda Sankalpa， 对纯粹奉献者说一些，然后呢，这肯定，如果纯粹奉献者说的一件事情肯定会发生。如果一个人有智慧的话，据说舒梅德少，只有舒梅德有好的大脑的人，真正的聪明的人并不是物质的智性，真正的聪明的人他应该接受这个机会，让他的生活取得成功，让他的生活变得崇高，并且去激励其他的人。一个人不应该成为 Kripa，
我自己是一个政治风险者就完了，不，你应该想着如何去拯救其他的人。我记得这丹尼马哈布布他的同游们，他说，我亲爱的主，人们在这个世界上在痛苦，你能够拯救所有的人，那些在监狱里的，他们在这个物质的存在之中在痛苦的人，但是他们并不知道他们在痛苦，有很多的人想拯救他们。而我呢，其实这是一个外事纳瓦的态度，我将接受代表所有那些人你拯救他们，我将接受他们的所有的罪恶的活动的结果。这就是一位外事纳瓦纯粹奉献者的心态，这是一个征兆。所以奉献者们接受这个去传播，然后 ISKCON 是 Ghostanandi 的一个群体，也就是说我们在一起努力的去拯救尽可能多的人，让朱彩丹的马哈普布的愿望达成。所以呢，我们应该冒着自己的生命的危险，奉献者会遭受这么多的痛苦，以前的俄罗斯在敞开之前，然后呢，帕布巴只种下了一个种子 ，Anandasis， 把它造就成一个 Bhakta， 然后我们可以看到，在这之后，就像一棵榕树，只不过是有一粒种子，从这一颗种子可以长出苍天大树，然后有无数的水果，而每一个水果都有很多很多的籽。就像这个，你们每一个人都可以在这个角度上成为孤儿，你去传播。传播意思就是老师就是孤儿。但是同时，其实我们应该去保持我们的纯净度、我们的榜样、我们的品质，这是奎师那直觉的传播的一个前提条件。Acharya 是一个人能够以身作则，在这里马尔就可以看到很多的年，他们。其实有很多很多的情况发生在这个机构之中，我不想说太多，最好我先不要提那些黑暗的那一面，然后我去提那些光明的一面。有很多的人在这个运动之中待了很久，肯定遭受过很多的情况，否则的话他如果不纯粹，玛雅就会把他踢走。如果你没有资格的话，你不能到来这里。可是呢说他是至纯至粹的，所以我们必须要跟奎师那相关，然后呢我们达到那个程度，我们跟奎师那相关。在这里呢，马拉是你们的孤儿，也是我们的孤儿。当然呢，我已经讲过了，只要我活着，我就要从别人那学习。所以这里呢是我们的巨大的幸运，我能够跟马拉一起分享，能够学习，而且问你们，我到底从爸爸那儿学到了什么？我讲了一些我记得的东西，这是自发的。所以我听说有一些高度的爸爸提到了中国的奉献者，说中国的奉献者，当他们成为奉献者的时候，他们会非常的强大，非常的坚定。所以呢，我们非常的对你们有指望，纯粹奉献者说过的话一定会发生。所以我欢迎你们所有的中国奉献者，来自于中国的，还有那些就是说还有其他地方的人，有一些已经成为了领袖，在传播奎师那知觉，并且得到至尊人格守神的仁慈，通过像马哈拉这样的领袖，而且拯救其他的人，在他的指导之下。非常感谢。Hare Krishna， 我们利用这个机会来感谢圣座。Hare Krishna， 亲爱的奉献者们，我们有点晚了，但是呢，不要介意，我们努力的合作，这样我们可以准时。我们利用这个机会来感谢圣座 Subhaga Swami Maharaj。他激励了我们关于成为奎师那知觉成为奎师那知觉运动之中的真正追随者的重要性。
Maharaj， 其实呢，他说，如果你在这个运动之中待了很久的话，这就意味着 Krishna 选择你成为 Krishna 手中的一个工具。我们这里有很多的美好的奉献者，当然呢，还有Maharaj在场来祝福我们。现在我们进行我们的节目的下一个部分，我们要邀请两个奉献者，来自于中国的亚特。来供奉他们的对于圣座的祷文。现在我想邀请尊敬的 Gadadhar Prabhu， Gadadhar Prabhu 可以到前面来，你可以献上你的祷文。所以这里是 Gadadhar Prabhu， Hare Krishna。Subhuti Roy， 让我准备一些祷文献给你，亲爱的Guru Maharaj。昨天我在火车上从文达文来马耶普，然后我准备了很小的一个中文的巴赞，所以呢，我想读一下这个译文，然后再给您唱一分钟。去了 Guru Maharaj， 求求你，求求你接受我的卑微的顶拜，我把我的双手合十，祈求你的庇护和祝福。只有当我成为你的仆人，我才能够有未来和希望。哦，是了 Guru Dev， 你永远不会放弃传播和 Kirtan， 所以呢，你成为了我们的榜样，所以请接受我的敬意。你永远没有偏离是了帕帕德的灵性的信息。你在执行主宰丹念的使命，我希望我能够吸收你的品质，你的完美的教导消除了我们的心智思辨，你在跟我们一种非常简单的方式来分享，我觉得非常高兴聆听到您的教导和您的教导。哦，伟大的灵魂们，非常的感激您，请您用知识的火炬照亮我们的黑暗，愿你的荣耀能够传播到全世界的所有的地方。一次又一次，我向你顶拜。你牺牲了你的生命，牺牲了你的所有，我没有办法去表达我对你是多么的感激。我祈求你能够再一次的原谅我的无数的错误。其实我没有任何的资格，你的仆人格达达潘迪特达斯。有人可以拿卡套吗？Guru Maharaja， 请你接受我谦卑的敬拜，我双手奉献，求你不要束缚，做你的仆人，我才有了希望。你肯定要顺从我的话，绝不放下该放下。你成了我的榜样，请你为。Thank you.
感谢格达德尔夫妇，哈利克什，我们可以看到奉献者们简直喜欢的不得了。现在我们邀请舒奇彻、查如奇彻、马德吉来到前面来荣耀。亲爱的公公在发出尊敬的文章上那个先生，请接受我恭恭敬敬的礼拜，一切荣耀归于神哈帕德，一切荣耀归于你公公，祝你们生日快乐。尊敬的公公能够成为您的门徒是我今生极大的幸运，您让我明白在这个世界上一个真正完美而充满爱的人是怎样的，是您让我觉悟到生命的终极目标是什么？是您让我感受到我个人存在这个世界肩负的使命是什么？就是努力的成为一个成功的人，全力以赴的去传播快乐世界，永远想的快乐，永远不忘的快乐。亲爱的布鲁马赫，您的语言、您的临在和您展示给我们的一切，都以最直达心灵的方式授予我们智慧和灵。在您的教导与庇护下，通过奉献职务，我感受到深深的快乐和极大的满足。您是那么仁慈，您对众生充满了爱。每当我想起您，我就获得了极大的勇气和力量，无限感恩您无缘的仁慈。祝您身体健康，福如东海，传教顺利。瑞士内马切阿斯杜。您的谦卑的仆人 ，Charu Teacher， 谢谢大家。Please, my request, can translate for me. So well understand, but you don't need to say that. Hare Krishna, dear Gurudev, Bhakti Vigna Vinata Narasimha Maharaj.Accept my respectful obeisances unto you. All glories to Srila Prabhupada, all glories unto you, Gurudev. Wish you have a very happy birthday. Dear Gurudev, I feel this is my greatest fortune to become your disciple.
it is you who make me understand in this world how it is like to become a perfect and a person full of love. It is you who make me realize the ultimate goal of life. And it is you who make me feel what is my mission as a human being existing in this world. That is to try my best to become a pure devotee, and I should spare no efforts to spread Krishna consciousness, and I should always think of Krishna and never forget about Krishna. Guru Maharaj, your language, your presence, and everything you exhibit to us, this is the direct way to bestow wisdom and mercy to our hearts. And under your instruction and shelter, through devotional service, I feel great pleasure and deep satisfaction. You are so merciful. You are full of love to all the living entities. Whenever I think of you, I got great courage and strength. And I am unlimitedly grateful for your causeless mercy. So I wish you have I wish you to be very healthy, and the fortune would come like the eastern sea. And I wish you to have very smooth preaching. Krishna, my dear Astu, Hare Krishna, your humble servant, Charu Chitra Devi Dasi. Hare Krishna. So far we have heard from two devotees. 马哈尔是在内心，他就是特别的爱中国奉献者。我不用去表达了，他特别的爱他们，因为我有这样的体验。我亲自的看到，我也听说过马哈尔是对你们所有的人慈，当然你们所有的人也都知道。所以你们知道我们的故事的知觉的运动是充满了多样性的，对吗？大家如果要是发他们的时候，你需要多少品种，至少是四五种吧，然后你才能够享受同样道理的任何的节目。 应该是充满了不同的种类，所以现在我们要专注到我们的这个屏幕上，让我们来看一出戏。由尊敬的节目的费马特喜从中国导演的中国的奉献者准备了一出戏给我们。我们看看这出戏，在这之后呢，我们会去。 继续下一个节目，也就是说，聆听来自于全世界的奉献者们，他们献上的祷文，他们的时间的控制由 Padma Lotan Prabhu 新加坡的。现在我们看屏幕上，来看这出戏。 Happy birthday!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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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Happy birthday!
Kent and Rama. Wish you a happy birthday. Jessica, Jessica. Oh, what? Yeah. It's not AMU.
We have two system. Oh. Then. My brother, his body is full of fingers. Somewhere other we are fallen into this ocean of material sensory information. Krishna is the supreme, supreme and merciful. And he bestowed us the word offered to him, so we can glorify the Lord. And we are flowing out with love. This is a story that happened 500 years ago. Lord Nityananda lived in the village of Akachakra. Lord Nityananda's appearance made everything auspicious. The Lord come to this material world in order to set an example for us, how to serve oneself. Lord Nityananda always also play dramas with his friends. I'm always thinking of Nitai. Without seeing him, I'm feeling worried. I cannot tolerate even one moment without seeing him. How did I understand so many things about the past times? It is our past times. Only by my permission you can see. He is the 19th in the
Nice reception from their house. So I came here to give them an opportunity to enlighten them spiritually. Prepare the lunch. Can we serve you prasadam now? You need to bring the best prasadam and also the please rinse your mouth and wash your hands. Hey, How long time you are going to perform? It's too long.
Maybe we're going to stop you. It's a good opportunity for them to receive a dancing mentalist and get his association. In this way, they can get a lot of mercy. They should try their best to serve the sadhu. When the sadhu is satisfied with us, when the sannyasi is leaving the householder, give some charity. We will stop the drama in 2 minutes, all right? We'll stop the drama in 2 minutes. Okay. What desire do you have? How can we satisfy you? My house is your house. Whatever you like, you can take it. Anything you want, we can satisfy you.
Krishna. A round of applause for our devotees from China for the beautiful drama. Right. So now we'll move on to the offerings by the senior leaders from the congregation. Right. So we will start with His Grace the Messiah Prabhu from Kuala Lumpur. He has a very urgent meeting and therefore he has a meeting. So I'll request Darshan Prabhu to present the offerings on his behalf. Darshan Prabhu, over to you, please. All right, can I pronounce you? 现在是全世界的奉献者献斗恩。我在两分半钟能够说多少呀？正坐巴提维格维纳善纳辛和马尔在克什的知觉之中，就像火一样充满了力量。它同时非常的甜美，它一直保持在克什的知觉之中。他会在困难之中帮助任何人，而且呢，他非常的甜美，服务所有的人。他努力的牺牲自己，而且他如何对待自己，就会如何对待别人。这个给我们树立了完美的榜样。他的这个榜样是说，在帮助我们派书，而且是帮助我们一起去派书。他总是来马来西亚，而我们可以得到他的充分的联谊，就开放了一个传播的大门。而且他从来没有提任何的请求，我从来没有听说过他说不。实际上，他对于任何的家庭，对于任何的节目，他都会接受他们的邀请。而且他非常的高兴，愿意去谈论为什么，非常的感激马哈拉什。而且呢，我们得到了很多马哈拉什的联谊。其实呢，去了非常困难的一个国家，比如说泰国去传播，但是他得到了去了帕帕德的特殊的仁慈，还有古兰格的特殊仁慈，并且他没有等待，毫不迟疑的继续的推进这个运动。那么有很多的时候，而且呢，有数百个不同的尼泊尔人还有缅甸人现在也得到了他的仁慈。马哈拉是非常努力的去传播，去对抗玛雅瓦德和顺内瓦德。他到了泰国，他不断的去继续他的旅程。圣座斯瓦米巴提维克纳维纳什纳辛和马哈拉是在泰国，大概其有很多的这些佛教徒，数上万的佛教徒，顺内瓦底，而实际上呢，他是唯一的 Krishna 知觉的和尚。帕布帕说，我们应该去在顺内瓦达的这个领域里也去传播。我非常的渴求得到他的联谊，谢谢你 ，Hare Krishna。然后还想让您知道的是，有一个奉献者也在那，所以呢。我想呢，非常的为他就是道歉。本来他早期的时候他在，现在他不在。Hare Krishna Maharaj。Hare Krishna, can we have Mathura Das, please? 请有请 Mathura Das, 俄罗斯。Prabhuji, can you please unmute yourself? 请开话筒。Kasturi Mataji, is he one of the participants right now? And he is. Okay, then let's move on to Sri Valada Prabhu, Yatra leader from Damodar Desh. 这是来自 Damodar Desh 的。Unmute yourself.Turn on your camera. Okay, we'll move on to Radha. 现在我们有请 Radha Baba Prabhu. Shyamadesh. Please accept my sincere feet and all good to join Mr. Prabhupada and all the disciples. We are fortunate to have.我非常的幸运能够得到圣恩您的仁慈，而且得到您的祝福。我们是来自 Shyamadesh。 我亲自想，我还想起在诸湖的时候，我们 always remember his great mood of chanting in those days was so intense that he was sometimes sitting
photo, and he would be standing so intensely. 我记得马哈拉的音符非常非常努力的大声的唱诵，而且还有塔玛拉克什那个萨米格鲁马哈拉。我们应该努力地去追随您，哈利·克什纳。Maturnath Prabhuji, we can't hear you. Maturnath Prabhuji, we can't hear your voice.麦克风不起作用吗？ So, I suggest we move on to Palaka Krishna Das and Dipali Prabhu. 挪到下一个Prabhu. Major president for the northern region, and we will come back to you very, very shortly, Mataram Prabhuji. Kasturi Mataji, can you please unmute Palaka Krishna Das Prabhuji? Maharaj, 请再来马来西亚，请别忘记，我们真的是在等着你，等待着你的涟漪。我希望你能活到九十多岁，然后还能一直参加我们的 Rasa Yatra 弹车节。有一次您来的时候身体不太好，我们希望您能再次参加我们的弹车节 Rasa Yatra。 应该一直来参加我们的节目，我非常的高兴，而且有机会能够荣耀您在您的 Vyasa Puja。 也许马哈拉只记得我，您其实跟我的家人的关系很近，您也非常照顾我的家人，您非常的仁慈，您的仁慈，您的卑微，您带领奉献者们，我们都非常的高兴。So, I'm happy, Maharaj. Don't forget
请您不要忘记我和我的家人。谢谢您，马哈拉吉。From Bangladesh. We have been very, very fortunate to have your association so many years, and not only personal presence, also your association in terms of so many other visits, and even now we have lockdown here. Hare Krishna, Mathura Nath Prabhuji. Would you like to try? Yes, it's working now. Oh, please proceed. Hare Krishna, all glories to Srila Prabhupada. Your calling is G.M. Maharaj. Please accept my humble obeisances. Everything for your example of sincere, consistent, and diligent.一直持续不断的辛勤的服务，在你的灵性导师还有你的师父姑的服务，像 AC Bhaktivedanta Swami 说法不坏，你的榜样激励着我，是因为你非常的纯粹，而且非常的淳朴，非常的简朴，我们愿意追随你的步伐，让我感谢你，感谢还有你的纯粹的门徒们。他们都充满了你的品质，他们非常诚恳的，他们一直不断的在服务着其他的白石大王们，尽管有很多的努力，看着你的这些门徒，我也变得非常的诚恳，让我感谢你的特殊的关注我们的城市，关注我们的地区，十多年你都一直给我们讲课，而且唱诵 Kirtan Bhajan 在神像的面前唱诵，肯定的这会帮助我们能够在奉献服务的道路上取得进步。我们在博加梵歌圣殿博加瓦坛里了解到了所有的奉献者的品质，还有 Sri Sri Shastagam所以呢，我们努力的想做到这一点，按照我们的体验，还有我们关于这些品质，我们努力的能够培养谦卑、恭敬，尽可能的去做。而且呢，我们希望能够得到机会，而且能够感觉到这些在我们的领域之中的这些品质的发展。非常感谢您给我们这个机会，让我祝福您身体健康，而且呢，更加的有更多更诚恳的门徒，让我们能够得到您的仁慈，能够把这个仁慈传遍全世界。请接受我的这个卑微的顶拜，您的卑微的仆人马图拉纳特。非常感激你，马图拉纳特。Dharana Prabhuji, over to you. Dear Guru Maharaj, on behalf of the disciples, 亲爱的古鲁马哈拉什，我现在代表俄罗斯向您献上祷文。Nectar of spiritual knowledge.感谢我们的灵性知识的甘露，而且感谢您对我们每一个人的照顾，非常的感谢您的对于我们每一个奉献者的这种关照，您的品质是无与伦比的。在俄罗斯
You have been continuing the work. 18年一直在非常的努力，继续修罗帕帕德的，请你告诉我们如何的拥有慧生的知觉，如何的过一种非常有意义的生活。在俄罗斯的这个节目上，您亲自的领唱，然后传送给我们这些灵性的知识，改变了我们的内心，非常的感激您，而且呢，非常的尊敬，我们尊敬您，非常的感谢您，而且非常的感谢您对我们的招待，在任何的情况之下，您都非常的坚定，毫不妥协的去接受舍勒帕帕德的教导。而且呢，您独立的给门徒制造完美的机会，能够让他们克服他们自己的错误。但是呢，您总是提醒了我们，为我们的大阿扎耶圣恩的大法的这个人，我们最大的这个债务，实际上是应该去帮助我们的灵性导师去克服这个挂碍，这是我们的生活。Your spiritual goal is an example of faithfulness to show that you are faithful.感谢你的感人的心。现在我们请阿赞·戴维达西现在代表泰国还有缅甸的奉献者供奉祷告。哈利·克什纳，非常的感谢。哈利·克什纳，对，请接受我的卑微的顶拜。在您的莲花珠下，我先向您供奉一些鲜花。所有的荣耀归顺了巴布法，所有的荣耀归于您的拉萨普杰的日子。首先呢，我想感谢您接受这个微不足道的灵魂托庇于您的莲花族。我是在2010年的时候得到启迪的，那个时候我非常的年轻，只有15岁。但是我非常的诚恳，随着时间的流逝，我长大了，在我居住的国家，我努力的想，有的时候我也会忘记 Bhakti 的目标，我也会变得享受。我的永恒的灵性导师，通过感受到您对舍勒帕帕德和 Krishna 的奉爱之情，这真的是让我非常的受启发。每次当我得到您的怜悯的时候，我都会得到力量，给我的灵性生活带来很多的好处。通过看到您，我去享受这个物质世界的愿望就会减少，亲爱的姑姑，我感觉到永远的亏欠你的无缘的仁慈。现在每一个礼拜我都会等待着您的这个到来。其实我们会聆听来自于您的关于 Krishna Lila 的甘露，是通过众人。我非常的想念我对您的服务，我在等待期待您的仁慈，这样我可以在对唱诵的圣名还有服务 Vaishnava 方面得到品味，得到这种谦卑的态度。对于我来讲，您是守神的展示。我想祈求您的，您原谅我所做的所有的冒犯，在我的父亲中做的冒犯。我祈求祝您的每一天祈祷保护您，而且祝福您有良好的健康状况。我为您做了一个蛋糕。还有几个奉献者跟我在一起，真的很想念你 Gurudev。 我们想安排明年安排更多的节目。 Thank you very much Archana Mataji. Thank you very much Jainarayan Prabhuji. Can you please unmute yourself and be on camera too for your offering? Hare Krishna Maharaj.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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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Hare Krishna Mahar
auspicious Vyasa Puja celebrations. So it is great fortune, and I really thank the devotees for giving me this opportunity to glorify you. Although I have no qualification to do that. So Maharaj, so we meet here. So Srila Prabhupada 在说，向我们讲一讲关于Srila Bhaktisiddhanta Saraswati Maharaj。然后您说，对于他，我能说什么？他是一个白坤塔的人，马哈拉，很多的奉献者在这个运动之中，他们都说您的奇妙的品质，实际上就是让您成为一个白坤塔的人。而我们能够做些什么呢？如果您有这些美好的品质，全世界的奉献者都可以依附于释迦牟尼佛。在您的每一个讲课之中，其实呢，您让我们能够感觉到跟释迦牟尼佛的连接，而且呢，您跟释迦牟尼佛的这种连接也是非常非常的卑微的。我们跟舍勒帕帕没有太多的关系，但是呢，您一直是个舍勒帕帕德的人，您一直在想，所以马哈拉扎这真的是对于我们所有的人来讲特别的有启发。马哈拉扎，您非常的依附圣名，我们可以看到您每次唱诵圣名的时候，每一个词、每一个音节都非常的清晰。您的唱诵，通过看到您这样认真的去唱诵，这也可以给我们带来一些力量，让我们好好的去念诵。马哈拉扎，你是一个最难的、比神力最大的、最美好的、最美好的一个启发。所以呢，就是您的非常优秀的品质，您触碰了我们每一个人，触及到每一个奉献者的心灵。您非常的尊敬您的灵性兄弟，您非常的尊敬您的仆人，还有什么？就是说，我们看到很多次，即使是您去顶拜他们，给您的门徒、给您的仆人做顶拜，这真的是有的时候让奉献者陷于困难之中。然后呢，还有您把他们作为灵性导师来对待，就像是我们也看到，就像现在十八个毛孩子来了，然后呢，您就邀请他说你想去讲话吗？所以这个是非常的自然的，您尊敬每一个人吗？您讲什么？您有绝对的很多的。有一次呢，在玛雅普亚这儿，我看到您在收拾行李，我看到您都提裤子。但是当您立刻告诉我把它拿出来，然后您告诉我们这是您最好的衣服，然后您就派发给了其他的三家亲们，您穿了一些非常简单的东西，您自己穿的非常的简单，这个非常的让我感动。实际上呢，有一次呢，奉献者拿来了一双拖鞋，然后我听说马哈拉扎，您就选择用那些门徒的给自己买的又不合适穿不了的拖鞋，所以呢，作为一个纯粹的奉献者，您是奎什纳的机密的门奉献者、机密的仆人，是不是在绝对的层面上，您下降到我们的这个层面上，您非常充满爱的接受我们。所以说我们非常的幸运，我想呢，这个是主给我们在生活之中的最大的礼物，非常的感谢您，您给我们的怜悯，非常再次的感谢您。我其实有很多的错误，非常感谢你。非常的感谢在哪位你朋友代表印度亚洲。现在我请求有 Gitara 的 Mataji，他会代表香港和台湾奉献者。请接受我的卑微的顶拜，所有的荣耀归释迦牟尼佛菩萨、古鲁德瓦还有格朗格斋。古鲁德瓦，您所付出的这些传播的努力，对于台湾和香港的这些努力，简直没有办法去说。您非常努力地学习了我们的语言，您学习了普通话，这样您可以跟台湾和。You learn to preach to them. Imagine they don't speak the language English,
But book distribution is so important that you really truly want to just fulfill Srila Prabhupada's wish and make him happy. And you went out alone in Taiwan. Even if you have to do book distribution, you walk out alone, Gurudev. No congregation, nothing has been made as yet. You walk out on the road doing book. Really, you showed literally. 这个是您亲自做出的榜样，所以说这就表明拍摄是多么的重要。然后在台湾的时候，您还讲课，在瑜伽的一些中心，然后和那些佛教徒一起去联谊，奉献点名在做 Sankirtan， 就是在圣多的时候，他们实际上做了一个好多个小的小组，然后。想努力的把圣名传到给每一个人，这真的是一个人气。我的在香港，每次在这里的时候，我每天早晨都会讲圣名伯加瓦坛的讲课，而且教导我们每一天读圣名伯加瓦坛是多么的重要。甚至是在圣名伯加瓦坛面前，说了爸爸就在那个旁边，要给他们去读书，然后他们也非常的高兴。你也在取悦他，多温的，您真的是，而且有。您总是在好好做好事，而且您强调我这种联谊这么的重要，而且您向我们展示了出来，您肯定是非常非常棒的人。您是一个说到做到的人，所有您教导我们的一切，所有您说的一切，实际上您在生活之中都实现了这一切。Thank you, Gurudev。Thank you so much. Thank you very much, Yogita Radha Mataji. Thank you very much, Yogita Radha Mataji. Now we ask Narasimha Chaitanya Prabhu 代表尼泊尔的压轴。I'm seeing a big group of Nepali devotees behind you. 我们看到在你的身后有一大群的尼泊尔奉献者。现在请打开镜头，还有打开麦克风。Yes, thank you, Narasimha Chaitanya Prabhu 代表尼泊尔的压轴。请接受所有来自于尼泊尔的奉献者的顶拜。有一件事情非常的让我们感动，那就是您对释罗帕帕有很多的爱，对于奎神有很多的爱。任何的奉献者的年龄段，他们都感受到如此众多的爱。比如说，我见到古鲁马耶，就是17年或者是18年之前，我在学习巴克蒂沙斯特，在那个时候在马耶普。我已经是在马尔福已经待了两三个月了，我其实非常的想念我的父母。然后我第一次见到马尔的时候呢，那就是他在讲述教我的甘露，感觉到这是特别感动的一个事情。然后课后呢，我就问马尔，他当时给了我他的联谊，然后在那个时候我体验到了所有的一切，比如说。我到底有多么的去想念我的家庭，然后10分钟之内，马哈拉就笑，他给了我这么多的爱，然后给了我这么多的祝福，然后我理解到了这一切。当时我非常的年轻，我加入这个会时，我就感觉到特别特别多的爱，所以在那个时候，这是我的感受。在那个时候，直到现在的时候，所有的这种爱，不管给我的这种感情，给所有的奉献者。然后还有，对于我，每当我感觉到非常的困难，在我的生活之中，我就会闭着我的眼睛，眼珠马哈拉，然后我就会感觉到真的有人特别的爱我，没有任何的局限，没有，简直是无缘的，以他的仁慈赐给我们，然后他给了我这种灵感，然后让我能够继续的去做我的服务，姑姑马哈拉永远不会疲惫，他实际上永远的去。独立奉献者，他永远的是不妥协，他一直参加梵高的二级，然后跟奉献者们一起唱诵，然后参加所有的活动。这样呢，每当我觉得情绪不好的时候，我就会闭上我的眼睛，我会去意念咕噜玛哈的，这样我就可以继续我的服务。非常感谢师父 Gurudev 能够把克什纳给我们，然后呢，给了我们这么多的爱。让我们能够在克什纳咀嚼中不断的前进。谢谢您 Gurudev， 我们给您供奉一个特殊的蛋糕，这个是我们想献给您的。
贺县长们可以仁慈的祝福我们，这样我们可以真的能够在传播舒帕帕德的使命上做出不一样的事情。开播喽！感谢奉献者们，感谢这个非常好的节日，哈利克斯。非常感谢尼泊尔、新和这边的朋友，我们有一个小小的视频，来自于瑞当的家庭，两分钟的视频，我们现在这个是 Gurudev 的第一个门徒。对，我想代表我们的家庭分享几句话，而且尤其是我的父母，还有我的父亲睡他们不是不还有 Tusi 这位大姐，我的父亲刚刚离开躯体。那么在台湾的时候，您介绍了 Krishna 主角，您亲自的跟我的父亲去讲如何唱诵，如何运用沙法的念珠，而且我还记得您如何教我们 Vaishnava 歌本里的每一首歌，非常的感谢您给我们故事的知觉，然后呢，尤其是对我父亲的仁慈，鼓励我们一直从那个时候到现在在指导我们。我的姐姐也和我呢，也都非常的感激您。我们去上学，然后去中学，然后去大学，一直您都鼓励我们，非常的感谢您的仁慈，还有您的怜悯，您的耐心，而且。您一直在指导我们，并且您给我们非常实际的非常简单的教导，这是我们能够追随的，这个可以让我们一直有 Krishna 知觉，非常的感谢您 Gurudev， 祝您非常非常快乐的 Vyasa Puja Hare Krishna Hare Krishna Guru Maharaj， 非常的感谢您。我知道很多人都谢谢您，然后呢再加我一个，非常感谢您赐予我们这无限的仁慈还有怜悯，能够在睡他们的内心之中种，还有突袭马塔吉的心里种下，还有他们的家人这、心中种下 Bhakti 的种子。如果没有您的话，我们的 Bhakti 是不可能展示出来的。我非常的想去分享，就是说马哈拉吉的仁慈，我们可以看到您一直非常耐心的给我讲每一个问题，在我的这个单子上，然后比如说我问的关于国家放歌的，这是我在内心之中一直所珍惜的，这是一个门徒能够从灵性导师那里能得到最好的，所以非常感谢，非常感谢，祝您有个非常高兴的快乐的 Vyasa Puja Hare Krishna。哦、Shravani 和 Krishna Charam Vishnu Charam 这对父的名字。 Thank you very much Shravani Mataji and Prabhu. We will start with Vaishnava Vaishnavi Vani David Dasi 来自于瑞士 Mataji 请你开话筒。 Hare Krishna Guru Maharaj 请接受我的卑微的顶拜，说的如您的莲花族。我是2011年在一个人的家里做节目的时候遇到的 Guru Maharaj， 那个时候我知道了伊斯坦还有 Hare Krishna Mantra， 一个奉献者介绍我去找 Guru Maharaj， 从他那里拿念珠，然后 Guru Maharaj 就问我是不是一个素食者，而且呢他让我每天能够唱诵 Hare Krishna Mantra 一圈，然后呢我就拿了杯，而且呢我请求 Guru Maharaj 接受我永恒的去做他的福，而且我祝 Guru Maharaj， 就因为 Guru Maharaj 祈祷他能够活得很长很健康，谢谢 Guru Maharaj Hare Krishna。非常感谢 Vaishnavi Mataji， 我能不能请求 Nanda Kishore Prabhuji 来自于迪拜，
请打开你的话筒，打开你的摄像头。Hare Krishna. Hare Krishna, please accept my humble obeisances. Hare Krishna, 请接受我对于孤马拉拉这个卑微的顶拜，所有的荣耀归于普拉布达。我们非常的幸运能够参与这个线上的吉祥的 Vyasa Puja 的仪式。确实通过您的仁慈，我们能够得到亏失呢知觉，而且每一次当我们拜访您的时候，我们都您每一次拜访我们的时候，我们都能够体验到您的这些品质，还有您的谦卑之情。无论您什么时候去拜访达摩达尔戴士的话，然后呢，我们都可以了解到您来拜访了，而且呢，您在启迪，您是启迪灵性导师。然后每一个奉献者说的第一件事情就是说您的非常令人惊讶的这种谦卑之情。而您的怜悯之情是没无边无际的，顾虑爱您可能甚至一天做五六个节目，而第二天呢，您会做同样的节目，然后以同样的热情，您把时间给很多的奉献者，亲自的跟他们去讨论，然后去帮助他们的灵性生活。您给所有的人仁慈，所以这真的是令人惊讶，而所有的奉献者们都非常的欣赏这一点。而且是您的多重的怜悯，多重的仁慈，有很多的时候孤马拉拉我们可以看到您的不可动摇的服务的态度，对于舍勒帕帕德的孤马拉拉这个会激励我们。而且呢，终于有一天我们也可以能够毫不动摇的对您做服务。而且您如何一直给我们经常的是非常简单的在线的这种指导，这个对于我们的灵性生活非常的有帮助。就像很多的时候您告诉我们孤独吗，请不要太过分的去追求物质的生活，这样呢您就鼓励我们不停的前进。而且呢，无论处在什么样的物质的情况之中，您都说一直要坚持在奉献服务之中。孤独吗，还是通过花这些时间，然后呢我们能够跟您待的所有的这个时间，我们都让得到了这种灵性上的充电。而且没有，如果要是有任何在没有在亏损知觉之中度过的这个时刻，这都是一种损失。所以亲爱的姑姑马哈拉，我们想向尊者辛格德祈祷，为了您的健康，而且祝您在亏损的知觉之中健康长寿。而且呢，您可以一直在我们之中，能够一直指导我们，能够在这个 Krishna 知觉的神圣的旅程之中。然后我们想确定，想祈求您能够得到一个非常快乐的 Vyasa Puja。 我们再次向您致敬，孤马就非常的感谢您，也感谢 Padman Lochan Prabhu 组织者，他们给还有 Padman Nayan Prabhu 还有很多其他的奉献者们在线，让这个 Vyasa Puja 成为可能。 Hare Krishna。非常的感谢，还有非常特别。现在我们请求泰国的一个麦克风，然后剩下的人你们能不能把你们的麦克风关掉，因为这个会造成一些分心，一些干扰。李拉瓦蒂，贝贝达西，你在吗？是的。那我们现在挪到 Ananda Rupa Das Rajasurya Prabhuji。 来自于泰国。请接受我的卑微的顶拜，所有的归师罗 Prabhupada。 我代表 ISKCON 的泰国的这一个地方的奉献者讲话，我们非常的幸运能够得到指导，得到联谊。每当我们见到您的时候，每当能够看见您的时候，每当听到您的讲课的时候，我们都会非常的受到启发。而且呢，我有一些朋友，他们说每当您来到这个地方的时候，他们就感觉到您是他们的父亲。他们说他们见他们自己的孤独的时候都没这么高兴，他们每次见到你星和孤独马来时就感觉到特别的高兴，感觉到这是他们的灵性的老师。他
他们全都非常的爱您，尤其是泰国的奉献者都爱您，而且您在这个地方传播了很多的年，泰国呢无论如何有更多的奉献者，而且我们的庙也要建成了。当然呢我们现在还没有庙，但是我希望我们终于可以为舍勒帕帕建成一座庙，而且我们希望我们能够派发舍勒帕帕德的书，我们在泰国可以努力的能够这样呢，能够允许让泰国的奉献者更多的去做传播的工作。我知道我们已经得到您的祝福，但是请您给我们更多的祝福，这样我们可以对这里的人做更多的事情。好，这个是非常感谢普布金 Karmaraksha Prabhu 也是泰国的。请开话筒，打开你的摄像头。We will move on. From India, can we have Krishna Kirtan Das, please? Hindu Krishna Kirtan Das. Krishna Kirtan Prabhu, can you please? Krishna Kirtan Prabhu, 请打开你的摄像头。Hello. You are, Prabhuji, and the rest, please mute yourself. Prabhuji, please carry on. This is my humble obeisance to all the Guru Prabhupada. Guru Maharaj, I want to thank you.对您的舍勒帕帕德的使命的这种献身精神非常的激励我们，您追随舍勒帕帕德的每一个教导做三科日赞，而且这个执行他的使命，这种您的这种完全臣服的品质让也是在激励着我们得到主的仁慈。如果我们去追随诚恳的去追随这个道路的话，我们也可以做到完美。那么我们努力的去追随圣典波加瓦坦的教导，就是非常认真的去聆听去追随经典告诉我们的道路，这样就会有个光明的未来在等待着我们。我们非常的尊敬您，所以我们在期待着您的仁慈走在这个道路上，而且呢我们会努力的去服务Krishna 还有 Parampara 您的谦卑和我们对您自己的灵性导师的承诺，您对于他们的献身精神非常的强烈，激励着我们每一个人。您是舍勒帕帕德的真正的门徒，而且您承担了很多的职责，您接受了门徒，您开始了对玛雅的宣战，而且您也激励着我们这么做。我希望终于有一天我们也能够有资格能够具备您的那样的品质。我非常的高兴能够跟您有关系，即使是像我这样渺小的一个人，我也能够理解到您对于我们每一个人的真诚的关心和关怀。甚至是当其实有很多的人不感兴趣，但是仍然您全身心的去把您的仁慈举给每一个人，在您的涟漪之中，所以这真的是主尼天丹的精神，他的使命。可是 Dave 在这个我们的卑微的顶吧，还是可是啊。再回到泰国看看帕帕，简直太吸引我了。我拍了照，我去了，我回到泰国。回到泰国之后呢，我到了一家洗相店，然后我洗了一张特别大的照片，然后我把它放弄了一个神坛。在这之后我开始唱歌，因为 Prabhupada 已经在我的家里，在 Pattaya 已经有，所以呢我就开始唱
我开始看到奉献者，还有一时的奉献者。然后在2002年的时候，我去了马来西亚，然后从那个地方我又再次见到了一个布拉姆查理，他又拦住我，给了我一本书，然后他给了我就开始礼拜他，又给了他一些捐款，然后我说请你来泰国的时候请拜访我。然后那个时候呢，他介绍我认识古鲁马哈，然后我说古鲁马哈是他试图拜访，很多人想拜访帕塔亚，因为我们经常出国，然后我们没有办法互相的见面。后来终于在2005年的时候，古鲁马哈来到了我家，在我家待一周的时间。然后呢，所以我们一起做萨达玛。对，不急，还有10秒。所以在他逗留期间，他给我们展示这么多的仁慈。2006年的时候，我们从古鲁代那儿出币，2007年，然后呢，启迪的时候是2008年。对，他来到了帕塔亚三家，然后他押着2010年的时候，借着古鲁代的无缘的仁慈，然后我们在帕塔亚的城市，我们举办了一个特别大的活动。现在我们在帕塔亚已经有了庙宇，然后现在呢，我们非常的感激，我们非常非常的幸运，能够成为您的门徒古鲁马哈，而且我们非常的感激所有的您做的一切，为我们所做的一切，而且还有为伊斯坎泰国做的一切，古鲁马哈非常的感激您。Okay, we'll move on to Pran Priya Devi Dasi Mataji from India. Hindu, the. Okay, so can we move on to Padmanabha Prabhuji from India? Prabhuji Sundarani Mataji was trying to speak. I don't know if she can speak. Prabhu, we can't hear. Sundarani Mataji, we can't hear you, although you're speaking. Can you disconnect and connect again? Okay, so we will move on. We are now moving on to Taiwan. Can we have Taiwan? Nirguna Das Prabhuji. Nirguna Das Prabhuji. 还有 Tonga Vidya Devidasi Mataji. Hare Krishna Maharaj. Consciousness, because your mercy can let us have the spiritual knowledge. 只有您的仁慈能够给我们更高的知识，而且我们就，我们希望您的马尔普一切都好。Hare Krishna.
now, Sundarani Mataji. Please speak.请接受我的卑微的顶拜，对您的莲花读，所有的荣耀归属了巴布巴。他有方言，所以呢，我代表他来献祷文。首先接受我们对于您的莲花读的顶拜，门徒的职责就是去荣耀灵性导师，每一天、每一个小时、每一分钟、每一秒钟，在他的生命中的时时刻刻。 在这个非常吉祥的时刻，在您显现的时候，就是我的卑微的努力去真诚的去荣耀您，并且呢感激您来荣耀您。一个人没有办法去数清楚大海之中有多少波浪，所以您是好品质的海洋。因此，像我这样一个卑微的人，然后用我自己的心意和感官，我怎么出于我自己的物质的局限能够荣耀尽您的荣耀呢？但是我知道您是非常的荣耀，非常的仁慈。 通过您的仁慈，我们就可以取得成功。我感觉到非常的荣幸，能够荣耀我们的永恒的灵性的父亲 Guru Dev， 您充满了怜悯之心和仁慈。您对于灵性的我们每一个人的灵性的好处的这种关心是无与伦比的，就像是当我们开庙的时候，我们一直在庆祝这个节目，我们。 回来的时候也特别晚，然后呢，我们没有告诉马哈拉，我们从那个地方回来，马哈拉让他了解到这个情况，马哈拉亲自的向我们问，哦，你们回来了，你们喜欢这个节目吗？所有的一切都好吗？你们荣耀了菩萨的吗？所有的一切小小的、小小的细节，您都在问我们，所以这就表明了马哈拉是如此的仁慈，如此的这种有关爱之情，不如马哈拉，您没有放弃过任何的时刻去为娑罗帕帕去做服务。每当有人给您任何东西，比如说让您去做出租车或者怎么样的时候，马哈拉他就不愿意花钱坐出租，他只愿意去做大巴，去做巴士来传播帕帕德的讯息。马哈拉是非常的有关爱之情，非常非常的谦卑。 但是时间太有限了，而且每个人都想荣耀咕噜玛哈，所以我就到这里为止。我向主你的心和地祈祷，能够赐予他，能够赐予咕噜玛哈长寿健康的生活，这样咕噜玛哈能够一直和像我这样的众多的灵魂一起去联谊，代表您的儿子，代表您的灵性的女儿。我们非常的感激您对于我们的无缘的仁慈，咕噜玛哈就记着一句爸爸，记着。 Taiwan, Krishna Bhavana Mataji. Krishna Maharaj, please accept my humble obeisances. 说我们简直是太幸运了，能够得到您的仁慈。很多年之前我们就得到了您的仁慈、您的教导，而且呢，我们非常的仰慕您、您的纯粹、您的简朴、您的谦卑之情。您非常的关心那些痛苦的人，在这个物质世界里痛苦的人，而且呢，我就感觉到您可以给我们祝福，这样。 然后您可以让我们增加在台湾的传播的活动，这样呢能够去触及到更多的受苦的灵魂。而且我还希望您能够来到台湾，我们可以去服务您。而且我向主的圣德祈祷，能够给您健康长寿，您可以继续不断的能够把您的祝福给全世界。 而且非常感谢您，而且感谢这个Zoom的组织者，Jai Shri Prabhupada。请接受我卑微的顶拜，在您的莲花足下，所有荣耀归属Prabhupada。所以我非常的高兴在这里。 来参加这个Vyasa Puja的仪式，我非常的感激，所有的奉献者们，他们非常好的去安排了所有的一切，我们非常的高兴见到您，Guru Maharaj。其实
这真的是非常的令人感动，听到所有您的门徒，然后呢，非常的感人，因为您对于每一个人都特别特别的好。本来您非常的忙，可是您却给我亲自的给我还有我的家里人这么多的爱，指导我，亲自的去指导我每一件小事，所以我感觉到非常的幸运。你简直太好了，古鲁马哈什，我简直没有话语来表达，真的真的非常想念你，太想念你了。我希望你能够赶快来。现在我总是想祝你现在的祈祷能够保护你，非常感谢您的仁慈，感谢 Krishna 给了我一个灵性导师，谢谢您古鲁马哈什。感谢。现在去马来西亚。Rangadeshwar Prabhuji， 他是古鲁马哈什资深的门徒。Maybe your microphone is not working for you because you are unmuted. So, can you try again? Yes. No, we can't hear you. So maybe while you switch on, while you reset your system, you'll just move on to the next one. 先去下一个地方，然后您再调整一下您的设备。非常感谢 Prabhuji， Satya Vrata Prabhuji， 来自于马来西亚的。Satyavrata Prabhuji， 请开麦。Okay, we'll move on to Kamalakshi Devi Dasi from Malaysia. Hare Krishna, Guru Maharaj.现在的布鲁马哈什，请接受我们向布鲁马哈什莲花族的卑微的顶拜，所有的荣耀归属了布拉布巴。非常祝您显现日快乐，比亚萨菩萨快乐。我们非常的幸运，能够得到这样的机会来荣耀布鲁马哈什。在这个吉祥的日子里，我们非常的幸运，我们能够请布鲁马哈进入到我们的生活，进入到我们的内心之中。布鲁马哈什真的是太仁慈了，布鲁马哈什。我们是作为您的最堕落的灵魂，我们没有资格去服务您，但是看到古鲁马哈是如此的仁慈，然后我们愿意努力的去服务古鲁马哈，就我们想感激这种古鲁马哈是给我们的仁慈，而且我们努力的去服务古鲁马哈，就非常诚恳的去服务。那么我从来没有遇见这样的一个人，如此的仁慈，所以请拯救我们免于所有的玛雅的陷阱。然后我简直没有任何的言语来表达我对古鲁马哈什的这种感激之情。古鲁马哈什的仁慈就像是大海一样，然后可以解决到我们生活之中的所有的问题。我们非常的感激古鲁马哈什来给我们这样的仁慈，而且呢千百次的我们要感激我们最亲爱的古鲁马哈什。我们把我们全心全意的，我们想去一次又一次的去向古鲁马哈什莲花族顶拜，并且我们去顶拜，我们去祈祷，我们向主尼德夫祈祷来照顾您，这样呢祝您健康，而且呢愿您能够活很长时间，健康长寿。然后呢古鲁马哈什，如果我们犯了任何的错误的话，请原谅我们古鲁马哈什。然后再一次古鲁马哈什，我们祝您快乐。李阿瑟布加快乐斋，后面我们想为您供奉一个蛋糕，我的女儿给古鲁马哈什做的。Hare Krishna Guru Maharaj Jai Shri Krishna Chaitanya Prabhu Nityananda Shri Advaita Gadadhar Shri Vasadi Gaur Bhakta Vrinda Hare Krishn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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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Hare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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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Ram Hare Ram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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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Hare Hare
妈呀，这因为只有一分钟，所以呢，我关于我就想分享一些我自己我在做的一些事情，请接受我们的卑微的顶拜。古鲁马哈是在您的莲花足下，古鲁马哈是今年的 Vyasa Puja 其实非常的特别，我们是在线上跟古鲁马在一起，非常感谢这个管，就是这些组织者谢特斯纳和我，想转达我们的发自内心的感激之情，还有像这些那些能够给我们的这些庇护，我们的指导，而且呢，我们跟古鲁马哈这一起，古鲁马哈这给了我们很多的庇护和指导。在一个地方，我们不能够去很多的地方，我们不能够去伊斯坎的槟城，我们不能够去很多其他的地方，我们只有一个普扎瑞，在我们不能再从马耶普得到普扎瑞，我们当地的这个普扎什曼尼库什普尔布，我就做了这个普扎瑞的服务。星期天的时候，所以古鲁马哈就觉得非常的幸运，能够让我们接触到奉献者，能够让我们通过您的指导来放弃这些物质的生活。尽管呢，这个一开始是我们的想法，但是现在我们正是认识到最重要的方面是服务古鲁马哈拉。而跟我的妻子一起，我们一世复一世的去服务您。再一次，古鲁马哈拉，我们向你希望的像拉达玛塔，像加格纳巴利苏巴扎，还有潘查塔塔，向主们祈祷他们的仁慈，然后祈求古鲁马哈拉是对我们的庇护，还有祈求古鲁马哈拉是旅行时候的安全。科伦坡，吉隆坡。David Darcy 在您的二周岁吹了 Vyasa Puja， 庆祝的是在2021年，我非常的高兴，奉献者们来自于全世界。全都在供奉他们发自内心的祈祷，而且充满了感激之情。像是罗古鲁马哈是在您的吉祥的 Vyasa Puja 的这一天里，我想我要向是罗古鲁马哈供奉我的祷文，因为您一直在努力的传播生命。尽管是罗古鲁马哈这不能够由于这个病毒期间不能够到处旅行，但是古鲁马哈是完全把自己的时间花在讲课上，每一天都讲这么多的课程，然后总是唤起我们内心之中的 Bhakti。 我非常的喜欢提问和回答的部分，这个是碎了咕噜吗，这个是非常这努力的给我们提供答案，然后呢对于一个初学者来讲也是很容易能够理解的。碎了咕噜吗还是在做很多的传播的工作，而且在很努力的去坐在圣恩贝西巴克迪丹的斯瓦米舍帕帕德的这个就是主角运动之中，在大流行疫病大流行期间这样的努力。那么这个疫情呢，其实是说我们得到了更多的机会能够聆听斯拉古鲁马哈拉什。那其实瓦尼和瓦普都是联谊，还有四秒，您的这个服务，感谢您对施乐帕帕德的这个卑微的服务，感谢您在全世界传播 Krishna Bhakti。 施乐咕噜 Maharaj， 您是我们的榜样，每一天您都在告诉我们每一天我们应该如何的去执行我们的奉献服务。我真的感觉到非常的确信，当我去感激施乐咕噜 Maharaj 还有奉献者的时候，我真的是看到了这种咕噜 Maharaj 的爱，还有对奉献者的关怀。曾经有一次，施乐咕噜马哈尔跟我说伊莎的话，说无论如何通过 Krishna 和他的奉献者的仁慈，我们在经历所有的这一切，我真的希望我们可以得到更多的觉悟，然后从我们所面临的所有的这些问题之中，这样施乐咕噜马哈尔，我真的是我的旅程应该是很长很长，但是呢我的觉悟很长，但是因为时间有限，所以我只能让别人，我现在到我的导文的最后一个 Mataji， 对不起，但是你没有时间了，对不起，必须我停止了。那卑微的仆人是 David Gorangi David Dasi。 还有两个，一个是马来西亚，还有一个是新加坡。一位对于 David Dasi， 现在请他献导文。 Hare Krishna Guru Maharaj，
哈利·克里什纳公主，非常的感谢能够安排这个机会，请接受我的卑微的奉献者。所有的荣耀归师罗布拉布巴的。我其实非常的幸运能够得到您的联谊。那么非常，我听到所有的这些超然的提示，您可以把这个仁慈传遍全世界，服务您总是给我带来非常多的喜乐，我一直在祈祷通过您的仁慈，我终于呢也可以得到熟悉了巴巴德的仁慈。然后这是来自于这个诗，这个歌是来维舍纳查克瓦提塔库提到了得到古鲁马哈拉什的仁慈的重要性。我非常的亏欠您，我想努力的去念诵，然后努力的去学习施罗帕帕德的书，并且派发施罗帕帕德的书。我跪拜在您的莲花足下，我祈祷，请您原谅我所有的冒犯，然后我希望你真的能够一直的保护您。非常的感谢您给我仁慈，然后呢？而且我永恒的去亏欠您，是了，古鲁马哈拉什，非常的感谢您，您的卑微的灵性的女儿仆人，哈利·克里什纳，非常的感谢您，玛塔吉，所以这是最后一个供奉古鲁马哈拉什，一定要注意，来自新加坡的奉献者，我们所有的人，因为没时间了。所以非常的感谢您，姑姑妈妈。我们非常的感谢您，姑姑妈妈。非常的感谢您，姑姑妈妈。非常感谢。感谢所有的奉献者们协助这个维亚瑟布加，而且呢，麦克风现在给您了，普尔布吉。Thank you, Padmavachan Prabhu. There's a nice organization on your side that we are very happily watching the offerings of the devotees. Can we turn on mute? Okay, so now we are very happy to announce that His Holiness Jagdagaswami Maharaj had sent his blissful message to greet His Holiness on his holy appearance. And then we'll go on to the next program. 接着进行下一个节目。我想卑微的顶拜。我想向我的亲爱的灵性兄弟圣座 Bhakti Vedna Vinasa Narasimha Mahaswami， 我非常幸运，我非常高兴他在泰国还有马来西亚，还有他参与的玛雅普的帕里克拉玛，还有各种不同的节日，我非常高度赞赏他，而且还有他照顾中国的奉献者，非常好的在 Kasha Desh 还有其他的中国的地方去传播，所以我非常的感激这一点。我们可以在马雅普这里得到他的联谊，而且我有这样的好运来能够请他来协助不同的 Yatra，
所以在他维阿瑟布加的庆祝期间，我想卑微的顶拜他所做的伟大的服务，而且他一直从事于对于帕帕德的纯粹的服务。我祝他身体健康，而且能够一直喜乐地从事于对舍帕帕德的塞瓦服务。您的仆人加巴达格斯瓦米。哈利波。Okay, so this is such a wonderful moment for all of us. 这是对于我们所有人来讲非常美妙的时刻。我们一直在聆听不同的奉献者们的体验，也就是说，孤独在我们的运动之中一直是非常苦苦的挣扎。他们全心全意的来帮助我们具有亏损的知觉。所以呢，现在让我们来利用这个机会进行这个节目的下一部分。我们代表智慧的奉献者们还有在线的奉献者们，我们向马哈尔的进行卑微的供奉。而且在这个时候我们还想Marichi Prabhu, Marichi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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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Prabhu,所以，普布吉和，而且还有我们的老师阿图克什普布，整个的玛雅普学院的家人都在这里。所以现在，让我们所有的人向马哈尔来供奉，做供奉。然后呢，一年一次，我们可以向我们的供奉来做供奉。所以现在呢，我们可以坐在你们原来坐的地方。我们现在请 David Dharma 普布。David Dharma Prabhu, 请仁慈的来领日坦水咕噜巴德，然后我们继续 Hare Krishna。我把这个视频发过去给你了，我就把它拔了再发给你吧。那个卡，实在没电了，又白费了。拔下来你的了，我充一会儿吧，完发过去我就给你。
Thank you.
当我们组织 Boga offering 的时候 ，Boga 供奉的时候，我们请求帕布继续做 Kirtan。我们一边供奉一边做 Kirtan。Hare Krishna, Krishna Krishna, Hare Hare, Hare Rama, Hare Rama, Rama Rama, Hare Hare Krishna, Hare Krishna, Krishna Krishna, Hare Hare, Hare Rama, Hare Rama, Rama Rama, Hare Hare. Thank you.
Hare Rama, Rama Rama, Hare Hare. Hare Krishna, Hare Rama, Hare Rama, Rama Rama,
Vande Gura Shri Saranavindam Mahaprabhu Kirtana Nitya Gita Vadita Madan Manasara Sena Mahaprabhu Kirtana Nitya Gita Vadita Madan Manasara Sena Thank you.
Jaya Jaya Prabhupada
Acharya, Ashtatarastata Sri Srimad, His Divine Grace, A.C. Bhaktivedanta Swami, Srila Prabhupada Ki, ISKCON Founder Acharya, Srila Prabhupada Ki, Nityalila Pravishtam Vishnupad, Srila Bhakti Siddhanta Sarasati Thakur, Srila Prabhupada Ki, Ananta Koti Vaishnavrinda Ki, Namacharya Srila Haridas Thakur Ki, Vrinshikhor Shri Krishna Chaitanya, Prabhu Nityananda Sri Advaita Gadadhar Sri Vasadi Gaur Bhakta Vindaki Sri Sri Radha Krishna Gopa Gopinath Shyam Kundara Kun Giri Govardhan Ki Vrindavan Mayapur Dham Ki Ganga Mai Yamuna Mai Ki Tosi Maharani Bhakti Devi Ki Yugadharma Harinam Sankirtan Ki All glories to Sambhu Devotee. All glories to assembled devotees, all glories to assembled devotees. All glory Sri Guru, Sri Gauranga, Nitai Gorsidana Premanande. So now we are at the last part of our program. So now we can request the devotees who would like to make some humble offering to Gurudev on his auspicious day of appearance. So you can come forward, you can make the offering while Mayur Kirtan is going on. Devadana Prabhu, just chant Hare Krishna Maha Mantra. Okay. Shri Srimad Bhakti Vigna Vinasa Narasimha Swami Guru Maharaj Ki Srila Prabhupada Ki Samaveta Bhaktavrinda Ki Hare Krishna Hare Krishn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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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Hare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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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Rama Hare Rama Ram Ram Hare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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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Krishna Hare Hare Bol Hare Bol Mata ji on another line and Prabhu ji on another line which come for us offer to your ji we are believing in Hare Krishna Hare Krishna Hare Krishna dear devotees please don't come near Maharaj You can make your humble offering and live without touching Maharaj because there is a strict instruction from the disciples. They are very much concerned about Maharaj's health. Considering the current pandemic situation, we are humbly requesting everybody not to come near Gurudev. You can make your offering on the table and Gurudev will accept it. Thank you very much. Hare Krishna, Hare Krishna, Krishna Krishna, Hare Hare, Hare Rama, Hare Rama, Ram Rama, Hare Hare, Hare Krishna, Hare Krishna, Krishna Krishna, Hare Hare, Hare Rama, Hare Rama, Hare Krishna, Krishna Krishna, Hare Hare, Hare Rama, Ram Rama, Hare Hare, Krishna Hare. Hello, hello. Hare Rama. Hare Krishna, Hare Krishna, Krishna Krishna, Hare Hare, Hare Rama,
我可以拿在手上。Hare Krishna, Hare Krishna, Krishna Krishna, Hare Hare. Hare Rama, Ram Ram, Hare Hare. Hare Krishna, Hare Krishna, Krishna Krishna, Hare Hare. Hare Rama, Hare Rama, Rama Rama, Hare Hare. Hare Krishna, Hare Krishna, Krishna Krishna, Hare Hare, Hare Rama, Hare Rama, Rama Rama, Hare Hare, Hare Hare, Hare Of the program. At the end, we would like to convey our thanks and gratitude to the devotees who have come forward to bring success to this program. His Grace Padmalochan Prabhu from Singapore, Dr. Mandari Mataji, who are mostly taking care of the Zoom services, then Sati Devidasi and Jamuna Priya Mataji from China, representing the Rama and Joe, and his Tamal Bhakti Prabhu, Damodar Prabhu, Vinay Prabhu, and our great Kirtaniya Devadhar Prabhu, plus other devotees who have joined online to glorify His holiness. So thank you all devotees very much. So now we can go for prasadam as soon as you complete your acceptance of cake from Guru Maharaj. Srimad Bhakti Vighna Vinasha Nrisimha Swami Guru Maharaj Ki. Srimad Bhakti Vighna Vinasha Nrisimha Swami Gurudev's Appearance Day Celebration Festival Ki. Srila Prabhupada Ki. Samaveta Gaura Bhakta Vrinda Ki. Jagitai Gaura Primalande Hari Hari Bo. Now, we are requesting all devotees to go to the Prasadam Hall and honor Mahaprasadam. Thank you all very much. Hare Krishna. I have a good time. Thank you. I'm going to go to the house.